简易资金管理工具初阶版日记账管理工具，为各位企业先进示范范例8应付票据。本日记账管理工具系以现金基础制为记录，因此尚未收到或支出货款的交易，皆会记录在备注项下。6月30号向旺旺公司进货一批8000元，开立支票1张，付款日为7月31日。首先进入到日记账管理工具的画面，选择日期6月30号，进入到备注项下，选择项目种类是应付票据，项目名称支付货款的，选择厂商旺旺公司，应付日期为7月31日，交易金额8000元。说明项下可以输入交易的产品以及数量。确认好资讯之后，按确定储存。储存成功之后，会看到交易出现在下面的应付账列表当中，会出现到期日期、金额以及剩余期限。假设7月31号已经到了，要支付货款，就到支出项下，选择日期7月31日。由于是支票，所以是银行存款支出。编号是由系统自动带出，是交易当天的日期以及流水号所组成，可自行设定。项目种类选择进货，厂商选择旺旺公司，细项说明选择发票上的金额，总金额是8000元。勾选计算税率，可为我们计算出发票上的税额。说明项下可以输入产品的品名以及数量。确认好输入的资讯之后，按确定储存。储存成功，可到日记账明细清单当中来做确认。7月份，可看到刚刚输入的进货金额以及发票税额。这样从这笔应付票据到进货才算记录完成。